上高院嘞，爱侄的是四川盆地的，俺不是穿不上一双，俺是想充分的展示一下全国人民对俺们的支援。那是靠近保定府，守城内蒙古，顺川直辖市，腿跨云贵川。等会儿来，等会儿来人吧。俺穿的大部分是长江以南的，俺穿的大部分都是长江以北的。俺俩往一块一站嘞，就是那全国地图。365个日夜，亲情伴你同在。漫漫人生之路上，亲情是最不可或缺的感情，是生命里最难忘的感动。母爱如水，静静地滋养着我们的身心；亲情如山，伫立在我们心底最温柔的角落。在纷繁的红尘世界里，因为有了亲情，无论海角天涯，无论喧嚣寂寞，我们平静而从容。妈妈，月光之下，静静地我想你了，静静躺在雪里的轻薄。妈妈，你的怀抱，我一生爱的襁褓，有你晒过的衣服味道。妈妈，月亮之下，有了你我才有家，离别虽伴不及是天涯，思念何必泪眼，爱长长长过天年，幸福生于回头的心田。天之大是献给天下所有母亲的挚爱亲情歌曲，更是毛阿敏全身心投入倾注对母亲的深深思念之情演绎的怀念作品。当年母亲的去世让毛阿敏推掉了所有演出，在家里为母亲守孝。在那之后的整整3年时间里，她都不敢演唱自己歌唱母亲的代表作《烛光里的妈妈》。如今的这首《天之大》是毛阿敏亲自约见作者并参与创作的，这也是用新曲对怀念母亲夙愿的一种实现。